说起颈椎病，一般人都觉得是成人病，可现在不少儿童居然也患上了这种病。最近在江苏南通医院连续接诊多例颈腰椎疼痛的学生患者，其中最小的居然才9岁。前几天一位家长带着9岁的儿子到医院就诊，家长反映近一个月来儿子经常感到脖子酸胀，有时手指也会发麻。 CT 检查发现这名9岁男童的颈椎出了问题，正常人颈椎带有前曲的弧度，而这名9岁男童的颈椎变成了一条直线。经过解，最近一年多来，这名9岁男童经常低头长时间玩手机。医生介绍说，低头看手机，颈椎所承受的重量是垂直时的3倍，如果姿势不当，可能让颈椎承受多达27公斤的重量。此外，一些学生由于长时间伏案上课、学习、作业，不注意坐姿，也会对颈椎造成影响。医生提醒，预防颈椎病的发生，最重要的是改善坐姿。大家伏案工作时，要注意姿势正确，也不要长时间使用电子产品。平时的工作学习中，要定时让自己休息一下，多走动走动，舒展一下筋骨。颈椎病可引发全身70种病症。颈椎病最严重的情况之一就是引发心脏病，有一种心脏病就叫做颈源性心脏病，主要症状包括如心前区疼痛、心律失常，还会有胸闷、不适感、心悸、气促等。此外，医学上还发现颈椎病至少可引发全身70种病症，以下是几种常见的病症。一、吞咽不畅，吞咽时有疼阻感，食管内有异物感，少数人有恶心、呕吐、声音嘶哑、干咳、胸闷等症状。二、视力障碍，视力下降、眼胀痛、怕光、流泪等，甚至还可能失明。三、腹胀便秘，部分颈椎病患者因临近的颈交感神经受到刺激和损伤，使受其支配的内脏器官胃肠道蠕动减慢。四、高血压，血压明显升高，称为颈性高血压。由于颈椎病和高血压皆为老年人的常见病，故二者常常并存。五、胸痛，单侧胸大肌和乳房疼痛，检查时有胸大肌压痛，这与颈六和颈七神经根受颈椎骨刺压迫有关。六、猝倒，站立或者走路时因突然扭头出现身体失去支持力而猝倒，倒地后能很快清醒。七、下肢瘫痪，早期表现为下肢麻木、疼痛、跛行，个别患者还有排便、排尿障碍，如尿频、尿急或大小便失禁等。八、老年痴呆，颈椎间盘突出会导致横突孔变细、变形，致使所供应的脑区发生因供血不足引起遗忘等认知功能下降问题，长此以往会出现痴呆的情况。这颈椎病看着不起眼，可对我们生命健康威胁非常大。很多人认为颈椎病不是很要紧的病，休息休息就好了，但如果不断的拖延下去，治疗会越来越难，最终可能需要手术介入，所以劝大家及早预防，尽早治疗。下面介绍一些简单易学的保护颈椎方法，一定要记好了。滚一滚，滚出好脊椎站立歪斜或坐姿不端正，习惯性翘脚，长时间玩手机或者坐在电脑前，都会造成我们脊椎歪曲不直。脊椎一旦弯曲歪斜，很多毛病会跟着来，朋友们可以常常做准备的动作，矫正脊椎，每天轻快108下，来回一次酸一下，不用快，慢慢做，矫正脊椎自己来。滚背方式，一，并腿屈膝坐在地上，两手环抱住小腿，自然呼吸，别太急促，收腹拱背，身体往后从尾椎、腰椎一节一节触及地面，刚开始，脚还先不用越过头，多做几下后，再视自己身体状况，滚到胸椎、颈椎，脚尖朝上，渐渐的，双脚越过头，脚打直，脚尖着地。二，躺在地上，两脚屈膝，两手环抱住小腿，抬头收腹拱背，身体往后从尾椎、腰椎、胸椎一节一节碰触地面，前后滚过来再滚过去。温馨提示：一、
记得地上要铺垫子，以免伤到，别在沙发或弹簧床上滚，以免摔下来。二，大家需视自己身体状况来，做不到不能太勉强。滚飞这个动作若无法将脚越过头，可以练第二点就好，有骨刺的人动作可更小更慢些。三，错位情况严重者，需要借由专业人士来帮忙操作。老年颈椎病治疗操对老年颈椎病患者来说，选择是一个运动项目进行锻炼，既是一种治疗方法，又是一种极为重要的巩固疗效的手段。运动锻炼在某种程度上要比药物治疗好。治疗老年颈椎病的运动很简单，每天早晚一次，每次十分钟左右，具体方法如下。一，左顾右盼二，仰头望掌三，头收向抗四，伸颈回望五，摇头晃脑六，颈项征立各节动作要领速度缓慢，幅度逐渐加大，每做完一节后自然呼吸，间歇片刻后再做下一节。初次锻炼者应循序渐进，逐步适应，顺势而动。